欢迎回来，非凡大探索。我们谈到大学生最喜欢的排骨饭，公馆商圈的这一家40年名店绝对榜上有名。如今呢，他们已经传到了第二代手中，口味始终没有变哦。用温体猪肉腌制入味，炸起来排骨格外的酥脆，而且还有三样家常配菜跟满满的白饭，真的是分量十足。三排九鸡，一个鸡排。时刻已到，东莞商圈学生们纷纷涌进这家开业40年的排骨老店，店员忙碌着包裹外送便当，店里客人满座，为的就是这一大盘美味的排骨饭，每天热卖300份起跳。这间店我吃蛮久，从大学就开始吃，它的那个味道还不错，特别是它的排骨。研发出美味排骨的灵魂人物就是他，带着腼腆微笑第一代老板苏喜兵，忙着招呼客人和外送。谈到刚开业时的辛苦回忆，依旧历历在目。嗯，也较早较辛苦啦，较早就拢啊排骨要怎啊家己剁，啊家己拍，啊较早拢吃感觉拢较真硬，较早拢有炒较一两点才有通走。原本苏喜兵是开冰果店起家，因为卖冰到冬天生意不好，所以转卖起不会有淡旺季之分的排骨饭，一卖就是40多年。孝顺的女儿体恤他70多岁的年纪，4年前接下店面，父女感情深厚，互动之中展露无遗。你虽然都看过，啊，蛮看得一样的。当时要去帮，当时我还有再来一个，正好给人家大帮忙。有时候我们做事，他在旁边监督，做不好会一直捏。他很要求品质的，坚持品质，造就出老字号的美味排骨。肉质就是要选择当天现送的温体猪肉，用特调腌料，先将排骨肉按摩腌到入味，再裹上店家特调的炸粉，是影响排骨口感的重要关键。对，就是那个面衣的关系。为什么就是想要吃，让吃起来口感比较好啊，就外酥内嫩嘛。下锅油炸排骨，经过3分钟后起锅，一块香气十足的炸排骨就大功告成喽。接下来再铺上热乎乎的白饭，这看似简单的米饭，老板也十分讲究。因为便当嘛，最主要就是那个饭的口感，又不能太黏，不能太硬，所以那个口感。我们那个饭的选的都是选心米，它都是还蛮好的。那两个米的比例大概可以？那比例啊？哪一种？1:4吧。炸到外酥内嫩的排骨，厚薄适中，加上 Q 弹米饭，还有高丽菜、麻婆豆腐、玉米等等三样现炒的家常配菜，大大一盘，让学生们都难以抗拒。味道蛮香的。排骨味道很香，比较不会那么老的感觉啦，然后咬起来还算蛮嫩的这样。它的肉吃起来蛮嫩的，然后它的皮吃起来蛮脆。外面有些地方的排骨不是比较干的话，就是炸的比较油，它这边控制的蛮好的。美味炸物第二道炸鸡腿，同样选用温体鸡腿肉。老板说，因为鸡腿较厚，腌制时间要久一点。下锅油炸后，大块鸡腿肉吃起来超级入味，肉汁还流了出来。加上配菜和白饭，同样是人气必点。它的皮蛮脆的，然后肉也蛮鲜嫩的，鲜嫩多汁，所以我就觉得蛮好吃的，算中上吧，蛮多的。就是吃得饱的，因为这个肉啊都很大块，而且它的那个就是它炸的不会很油啊，然后厚度也蛮厚的。只有便当不够看，还有面类可以选择，招牌的排骨、酸菜、肉丝面，汤头部分老板没有过多调味，希望顾客能够喝到原味。就是用大骨啊，还有鸡骨啊去熬制的，就是这样子，我们就是一个很原味的一个东西啊，就是个古老味的东西，没有添加太多的东西，然后再配酱油啊。鲜美汤头加上煮到熟透的细面，再加上一大把蔬菜和酸菜，放上肉丝，完成排骨酸菜肉丝面。汤头中带着酸菜的微微酸味，再配上酥嫩的排骨，多重口感在嘴里完全融合。
除了东西好吃之外，店能够开这么久，靠的就是顾客支持。老板说，许多毕业的学生都会专程回来品尝这记忆中的老味道。看他们吃的很满意，我们也很满足啊。那就常常会有客人就说他们是从国外回来的啊，然后就是回来一定要来这边吃，或是带着小朋友来吃啊。人气至今不退，靠的是父女情深交织出的古早美味。40年的传承，不变的老味道，要持续感动你我心。